来做学生，教因行洗礼，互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既然我所有命令恁的，就假是因守，过我日日甲恁伫地，到世间的落尾。请咱一齐来吟圣诗第575首。耶稣调我来行天路，请起立。现在可能吼，咱个伊讲迄个直播时间还没有到。开始啊，开始。好，请起立。耶稣调我来行天路，带我用情日日进步，世间无论危险艰苦，救主耶稣是救不放，我的救主基督耶稣，关定。就是刻薄，我被艰险对你讲，你当是阮亲像无风，我当春秋，我着耶稣，我命的命，我的路无风，在为那是要对我心的主应保护，我的救主基督呀，专灵成就是个保护，我的全心等你好，心论。亲像水如风，我当春秋，因着耶稣我行，一路主路上，干好好，拢无惊着主亲像，让我保护。当今了救主，小小家有所相信，夫妻帮助，光辉张扬，谢谢万岁，真心希望的主我也有着到。灵性就是个保护，历经世的卡步，所以我尊重最主保护。请议员徛地，用书甲是咱的主祷文来祈祷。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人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犯，亲像阮后赦免过阮的人。互你传日日去，
就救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煞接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一对生神投胎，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入门着到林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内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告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父上帝的大名，伊要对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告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启应文教读，启应文第53篇，弥迦书6章，启应文53篇。我着带什么上群上主来敬拜至尊的上帝？上主敢会欢喜千千食港的油，也是慢慢调开的油。人啊，伊有指示你什么是好？这声着实行公义，心存慈爱，谦卑甲你的上帝做伙行。请咱三角额头来祈祷。慈悲疼痛的天父上帝，感谢你的恩典，互阮平安经过一礼拜。而这安息主日会当来圣殿敬拜阿罗你。主啊，感谢你通过圣子主耶稣的救赎，互阮的罪得到赦免，也通过圣灵保惠师的带领，互阮行伫你的道路上。求圣灵充满阮。互阮的性命得到更新甲改变，帮助阮除去过去种种无合宜的行为，伫你的内面成做合主心意的人，温群宣扬主的福音，引带人信主得救，通领受永远活的福气。现今全世界武汉肺炎的疫情还阁严重，伫侪侪国家造成人的死失，恳求圣神施温。互疫情早日的消除，求主的灵安慰伤亡的人甲家属。感谢主的恩赐，互阮徛起的台湾疫情有渐渐得到控制，以及侪侪友好的国家赠送疫苗。求主保守阮的政府甲人民继续团结一致，同心努力落实防疫的工作，避免社区感染，有够的疫苗注射。来达成有望的目标，政治会当安定，经济繁荣，国泰民安。主啊，阮教会今年度要有即时的初选以及中级的改选，求主赐福阮会当选出合主采用的人选，教会所要推展的圣工会当顺利完成，成做福音的出口，别人的祝福。阮也为着教会内身心灵欠安的兄弟代祷，求主医治，互因早一日恢复健康，会当来圣殿，甲阮同敬拜主。因此日要当来甲阮同敬拜兄弟，无论是出外，也是其他的缘故，求主眷顾，赐因平安喜乐。恳求圣神即时降临伫阮中间。带领阮用敬虔的心来敬拜主，通过你的尽忠牧者张传信牧师，
所要开听主的信息，互阮的灵命得到长进，加添信仰的气力，来荣耀主、利益人。愿阮的敬拜得到主的感动甲欢喜。感谢祈祷，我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求，阿门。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恳求你听阮求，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听阮恳求的声。赞美，咱要请咱的圣歌队来献诗。世上万事拢有定期。
真多谢圣歌队用水的歌声来学乐咱的天父上帝，恭读上帝的话，伫圣经马太福音第4章第17节到第25节，伫咱的新约部分第3面，马太福音第4章第17节到第25节。对迄时，耶稣起头宣传讲：“恁着反悔，因为天国近啦。”耶稣行伫加利利的海边，看见2个兄弟仔，就是西门叫做彼得，甲伊的兄弟安德烈，趴网伫海里，因为是讨鱼人，伊就甲因讲：“来缀我，我要互恁得到人亲像讨鱼的。”因两边离开网来缀伊。对遮进前，佫看见2个兄弟仔，就是西庇太的囝雅各，甲伊的兄弟约翰，甲因老爸西庇太伫船里伫捕网。耶稣招因两边离开船，拜别因的老爸来缀伊。耶稣遍行加利利，伫因的会堂教示，宣传天国的福音，医好百姓间逐样的症头，甲逐样的病痛。伊的名声播扬到通叙利亚，凡伫地边的拄着侪侪样的症头，甲疼痛的，遇着鬼的、幽灵的、变衰的，带因拢来就近伊，伊就医好因。迄时，对加利利、地加波利、耶路撒冷、犹太、甲约旦外，有侪侪阵的人来缀伊。愿上帝祝福佮听伊的话的人，但请咱牧师来甲咱讲道。真欢喜看见大家平安。咱做同心来感谢。创造的主宰，你是时间的主，是空间的主。你无受时间的限制，无受空间的限制。今仔日阮有部分人伫即个空间，伫拜堂用实体来敬拜你，也佫有真侪兄弟姊妹借着网络，伫因家己的客厅，家因所住的所在，也伫迄个空间来敬拜你。恳求你就分别即个时间、即个空间做成，互我的心只有单单仰望你，也借着圣神的帮助来借着今仔日祝你福源的圣经三甲来学习，三甲来领受你福源的使命。主你也是空间的时间的主，阮短短人生100年。阮所看见的拢真有限，所发生伫阮人生中有目屎、有欢喜、欢笑的时阵，有时阮必须要经历生离死别的痛苦，战争有时，和平有时，伫阮的人生中，伫迄个时，你互伊成做一个美好，互阮伫迄中间来锻炼。互阮知影，伫时间的下面，阮是有限的。阮即个肉体，伫即个世间短短的人生，主阮需要追求迄个永恒的价值。你将永远藏伫阮的心内，总是你互这个代志发生伫阮的生命中，对头到尾你的作为，阮袂当测度。阮只有凭着信心相信，上帝照你的时、你的期，互即个代志。发生伫阮的生命中，一定拢有上帝你美好的旨意。虽然阮无了解2019年底即个 COVID-19 为什么临到伫即个全世界，已经有遐尼侪人丧失性命，全世界也伫即个病毒威胁的中间苦苦挣扎。自这个代志，你容允伊发生。也互阮伫台湾，虽然
有真好的防疫政策，也阮确诊的人也比世界减真多。总是阮犹原也伫即个威胁惊吓的中间。主，你互即个事发生，求你互阮伫你的面前来追求迄个背后的意义。当阮会通搁一摆倒转来到圣殿敬拜时，主阮发现过去40-50年久会通来教会礼拜，竟然是一个阮已经袂记你甲你感谢的恩典。今仔阮会通伫即个所在来敬拜主，主阮满心充满了感谢。头前的道路检查还佫有真侪挑战、威胁，阮必然会去拄着死实流目屎的时。主亲像诗歌所讲的，愿你照迄个时，互伊诚做美好，成就阮的性命，特别互阮真正伫这有限人生所剩无偌多时间的中间，去掌握着你要永远互阮永远的活命。通过今仔敬拜，主恳求你将你的旨意显明伫阮的中间。同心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是咱活伫即个空间的内底，总是有时咱对家己住的环境毋是真注意。即几工拄听一寡歌吼，你捌听过台湾翠青即条歌吼？伊讲台湾是伫太平洋的西南海边，太平洋非常的大，伫个西南边一个细细的都市。还佫有一条歌，王明哲做的吼，伊讲台湾四边拢是海，也感谢上帝，因为台湾四边拢是海，所以咱的防疫政策才会通做甲遮好。亲像美国安尼，迄个甲墨西哥迄交界，甲加拿大交界，足歹去控制。欧盟足歹去控制即个防疫，因为咱四边拢是海，遮尔水的所在，倒转来食美丽山河所出产的物件。这个拢是一个互咱真感谢的代志，活伫即个所在。台湾四边拢是海，总是咱讲靠山食山，靠海食海。我想讲台湾真正今仔日的题目叫做讨鱼人啦吼，但话咱较安尼讲讨鱼人，咱拢讲讨海人啦吼，讨海去咧讨海因为咱边仔是拢是海，较无湖，所以讨海人。即个太平洋第一岛链咱因为咱是一个海属，所以咱伫即个渔业方面吼，我本来想讲应该是不知兴盛，尤其咱台湾人真爱食鱼。我就去遐查咧，台湾的渔业吼，事实上咱真侪名列前茅，总是台湾伫全世界捕鱼量排第27名啦吼。讲起来，咱是海洋国家，总是咱的渔业从业人口才34万，以渔业的产值才伫咱规个 GDP 内底占1.7%，所以真正咧讨鱼的人吼，讨海人，不管是远洋还是近海还是养殖，从业人口真少。我相信咱中间可能无几个人是甲鱼有关系的产业的人。我用这来做一个引言，就是讲，奇怪。以色列应该毋是一个海洋国家吼，你若捌去以色列，当然即边迄个海就是地中海，所以因是头一边遮特拉维夫较加沙走廊即边遮是挖地中海，伊应该无算是一个海洋国家。实际上伊真狭长的地形内底，因内底敢若只有2个较大的海。因叫做海，其实是湖啦吼。咱讲加利利海甲死海，即个加利利海是我遮靠，即个加利利伫较北边遮，叙利亚边仔遮，耶稣拢伫这附近遮咧活动。死海是伫即个耶路撒冷边仔即个所在，死海较大。死海因为伤咸，所以咱知咱捌去讲，伊有足侪矿物质。总是无半只鱼因为无法度通生存，所以死海是无鱼的。总是加利利海却有真活跃的即个渔业的活动。所以咱今仔日咧讲讨海人、讨鱼人，耶稣的学生真侪就是靠加利利海
掠鱼来做伊的职业的。所以你毋知捌想过吼，基督教甲鱼吼有真深的关系。你捌看过即个加利利海吼，纯属一个圣经常识啦吼。其实安尼规个巴勒斯坦敢若加利利海一个湖尔啦，虽然伊是内陆，伊是对约旦河为黑文山基线融化了，就为约旦河为北边流入来到加利利，加利利则佫流落去到死海，到死海就冻掉的，就袂流动所以伊是一个淡水湖，淡水湖。毋过伫圣经内底，你有时会搞混吼。圣经内底新约至少加利利海3个名，毋过是同一个所在，一个叫做提比利亚海。提比利亚海，你读着讲，哇，耶稣连伊走去加利利，连伊走去提比利亚，其实拢是同一个所在，无共名啦吼。所以约翰6章第1节讲，耶稣就去加利利海迄边，迄个加利利海嘛叫做提比利亚海，所以这是共名。搁一个伫新约圣经加利利，咱听着叫格尼撒勒，吉尼撒勒湖。所以路加第5章第1节吼，伊讲众人围困耶稣，想要听伊讲道迄个时阵，耶稣拄徛伫吉尼撒勒湖边，其实同款嘛是叫加利利海，所以同一个所在3个名啦。后摆看到的时阵，你就知影讲这拢是同一个讲加利利。抑搁一个咱较无熟的名，这是搁较早古早名伫民数记叫做吉尼勒湖吼，这大概新约咱都无出现啦。所以格尼撒勒、提比利亚甲加利利拢是同一个所在。加利利海你若捌去过不知大吼，中间迄只船是耶稣时代因咧讨鱼咧掠鱼的一个木船吼，查船大概是安尼。到底加利利有偌大？我无啥有迄个概念吼。去查起来，加利利海长到21，伊较长了吼，21公里，宽12公里，这安尼是偌宽？我去看吼，咱离外潭吼，长甲宽一个3公里，一个4公里啦。所以差起来大概比咱离外潭，我想加5倍应该有吧。比咱离外潭差加5倍遐迄落，水是真深，44米。离外潭讲伊的深是27公尺，伊讲无水到27公尺的水拢无去安尼。咱知影讲加利利海不止大，所以因会甲叫做海，其实是湖。真侪讨鱼人伫迄个所在咧掠鱼。你会记得耶稣过完了后，叫彼得讲你落去正边的所在。一届就网到153只的鱼啦吼，所以这个渔产相当丰富。你今日去以色列吼，伫这湖边拢咧讲迄彼得鱼啦吼，伊拢会煮迄个加利利海，甲咱五桂鱼特别共迄种的，互你食一个迄加利利海出产的鱼。所以加利利大概咱圣经定下读，甲鱼。基督教甲鱼也有真深的关系。你小可搁看一张地图，咱小可有一点概念者吼。加利利海为北边遐落来，你这北塞大啦吼，加百隆啦、吉尼撒勒、抹大勒、提比利亚，这圣经定出现遮，拢伫加利利的湖边安尼。伊伫拿因，互一个官夫的囝搁活。伊伫加纳参加一个婚姻的宴席，拿撒勒其实离加利利有一地安尼。拿撒勒伊伫遐中大，拿撒勒毋是伫加利利的湖边，伊大部分传道生涯毋是伫北塞大、加百隆，咱圣经定听，拢伫加利利的西北方迄个所在。你捌看过即个标志嘛？吼，今仔日真侪所在嘛迄落。为什么基督徒会用这个标志来代表基督教？我想咱拢小可有迄个历史的概念吼。今仔日咱大部分讲挂一个十字架，这应该是基督徒。总是伫耶稣的时代，伫罗马帝国被迫害基督徒的时代，因是用鱼来做一个标志。这个标志有几个意思吼。
其实这个字吼，叫做伊库西吼，伊库西，读做伊库西，这是希腊文啦。这5个字母，就是英语讲 fish， 意思就是鱼仔的意思。啊，伫罗马帝国的时代，因当然望是物加做标志，因用鱼来辨识讲啊，你是毋是基督徒？啊，我来到这个城市，我若要参加聚会，毋知要去倒聚会，因为是迫害的时期，所以一寡考古学家考古出来，有的人伫因兜边仔就画一只鱼仔，来表示讲啊，这个家庭可能是基督徒信耶稣基督的。有的检测就讲啊，这个所在你会通来参加聚会，因用安尼来做一个辨识鱼仔。啊，用这5个字，事实上有迄个意思吼。这5个字母代表一种信仰个别。5字是5个字母，啊，拢是代表。第一字是耶稣基督，伊是上帝的囝，是我的救世主。大概你就是安尼看，这5个字母就是安尼，伊咧表示一种的信仰个别。我相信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囝。是我的救世主，是我的救主。所以当时因要用安尼来辨识讲，啊，我就是相信耶稣基督的人。啊，用鱼仔做这个标志。我毋知你捌想过讲，为什么耶稣会去招讨鱼人来做伊第一批的学生？当然有迄历史因素，咱知影为着迄迫害，啊，嘛有文化因素。基督教甲鱼有一寡关系。读圣经的时，小可甲用一寡想象力，我想我拿撒勒都无伫加利利边，啊，耶稣招学生专工去到加利利去招这4个讨鱼人来做伊第一批学生。耶稣伊选学生当然毋是随机拣选啊，咱看圣经讲，耶稣通米基倒了后。啊，就选12个门徒来做伊的学生来带伊。啊，当然嘛有人咧讲，伊去到加利利，主要是伊甲雅各、约翰，因照传说因是表兄弟。雅各甲约翰的老母叫做撒罗米，撒罗米。啊，当时耶稣过活了，伊即个阿姨，雅各甲约翰的老母撒罗米。照教会传统讲，伊是玛利亚的姊妹啊，是姊妹啊。所以那安尼算起来，雅各甲约翰应该是耶稣的表兄弟啊。可能前虽然都有熟悉，啊，因伫家里迄带遐咧讨鱼的。啊，总是我另外一个较扩大去甲想象，伊会选这个讨鱼人，点彩也有一寡因素的。因为这4个讨鱼人诚做教会上重要。一开始的基础，咱讲渔夫啦、渔人啦，总是咱单位讲伊是讨海人、掠鱼的，伊是咧掠鱼的讨海人。迄个每一个职业，拢会塑造出你家己无发现的一种性格出来。有时一看讲啊，这个一定咧是做老师的，啊，伊做老师做久啊，一种的气质，有一种的习惯。这个是律师，这个是医生。啊，这个是讨鱼的，这个是咧做木工的。有时咱小可看会出这种形塑。咱讲讨海人，这个讨对我来看有2种的意义。第一个意义就是较征服啦，中文讲桃花啦，征讨迄种的迄种讨鱼人一出海就敢若咱知影出海就是半条命。啊，毋知拄着什么代志，我四海为家，说南征北讨，所以咱这Viking 这北欧的这海盗，迄种真粗犷啊，甲大海搏斗啊，甲恶劣的环境伫迄个所在对抗，因有迄种职业所产生的一种性格出来。总是如果咱用台湾话讲，讨海人，也佫有一种谦卑内敛的。我对大海。讨一口饭吃，我这个拢靠天食饭的人，我出去若莫拄着风台，船莫破去，啊，互我会通掠着乌鰭鱼啊，安尼我第一个第一位迄位毋知要偌好，所以有种爱祈求，一种拜托，一种内敛，迄种的谦卑。我咧看耶稣的学生吼，有即种的性格，你毋知咧读的时阵，
咱看见雅各甲约翰耶稣即对讨厌的兄弟，当撒玛利亚人敌视犹太人，耶稣甲学生经过遐来甲接待的时阵，因迄种的粗犷，因迄种的心内无欢喜，迄个暴躁就出来，就甲主讲主啊，你敢要叫我互天火，这人应该甲伊走灭，互伊死。就是他已经，咱讲真粗俗，伊有啥物话就讲出来。毋过将来因甲耶稣三甲斗阵遐久了后，即个约翰后来成做一个疼的使徒。本来伊的绰号是叫雷仔囝、雷公囝，足歹、足暴躁。后来成做一个爱的使徒。即个是一种暴躁性格的表现。总是咱伫安德烈的身上，佫看到另外一种的表现。当规清人伫遐无通食的时阵，大家束手无策。敢若即个安德烈，伊有迄种渔夫的性格，就讲虽然我会通帮咱的真少，无一丝仔嘛好，伊去找一个囡仔，摕5块饼2尾鱼，讲耶稣无法度找着食的，去共分来，去共拜托来，讲即个所在你敢有法度通安尼来？才有5块饼2尾鱼迄种的心掠出来。所以耶稣的学生找这个讨厌人。伫这个讨厌人，因特别职业所塑造的性格的下面，检采也诚做上帝所需要的工人，伫初代教会伫迄个所在来开拓福音的讲团。咱来看这段的圣经咱为明仔载开始要读马太福音。马太福音是马太伊咧描写耶稣的生平，有真侪咱会通伫遐来思考吼。咱今仔所读，伊行伫加利利的海边伫迄个所在，伊就看见2个兄弟即2个兄弟一个叫彼得，一个叫安德烈，因趴网伫海，所以耶稣看到的时阵，因是伫海里伫湖顶咧做作业，因为因是讨海人、讨鱼人，耶稣甲讲内底我要互恁得着人，亲像讨鱼的。所以伫中间，我咧想，可能因咧作业毋是离岸真远啦如果你使到真远，你发较大声嘛无听，可能还佫伫迄个迄个海墘伫湖墘伫迄个所在咧作业，伫遐咧拍网，因就离开网，就是讲我即马就无作业我就来缀耶稣。对安尼进前，佫看见2个兄弟西比泰。圣经看起来西比泰应该是一个经济相当袂歹，伊有家己的鱼渔船，伊有家己的渔船，佫有请工咧做。伊的囝仔各甲兄弟，甲伊的兄弟约翰做伙，甲伊的老爸因伫船里咧捕网。我想若咧捕网，应该袂伫湖中啦应该是靠岸伫遐咧捕。耶稣招因马上离开船，来拜别因的老爸来缀伊。这就是描写耶稣呼召一死的讨海人来缀伊。总是佫落去，你就会通看见24、25节，就佫有另外一批无共款的人来缀耶稣。佫落去24节，伊的名声通到叙利亚，才有破病、羊形、犯着鬼、逐种的症头的，因拢听见耶稣的名声，因就来就近主来就近耶稣，最阵的人来缀伊。这地号名看起来是已经包括巴勒斯坦整个地区加利利也有迪加波利，迄个加利利花另外迄边花，耶路撒冷就是死海这边犹太约旦的河外，不止多的人听见耶稣的名声，最阵的人就来缀伊。所以咱会通看见头前4个讨鱼人是耶稣特别甲伊呼召，后来才是主动去跟随，因为因对耶稣有所期待，望耶稣帮助因解决因这个问题。所以有时安尼讲可能较歹听有一寡信徒甲门徒，耶稣呼召出来会无啥共。信徒是我相信耶稣，你也有能力通解决我的问题。我来找你是望得到耶稣，你甲我服侍，你解决我的问题。伊是一个消费者，是一个伫迄个所在，伊毋是要生产，是一个享受的角色。信徒真侪是安尼，总是耶稣呼召来的这门徒佫无相。
恁来缀我，我要互恁得到人，亲像讨喜的。所以你要诚做一个得人的渔夫，都毋是干那只信徒迄种的方式。来遮你甲我医治了，我就说再见，我就讲拜拜等。你都爱来缀我，来学我的款式，来付代价，知影要怎样将上帝对人的心意，通过我传达互恁，恁才去互人诚做一个得到恩典的人，互人也因为你是生蒙恩，然后因为安尼我会通诚做一个福音的迄个传递者。所以事实上是啦，咱来教会，不管什么理由，我想拢是好，拢是上帝呼召你来。侪人来教会，因为我有侪镜头，我心灵无平安，我有破病，我的囝儿互我烦恼。主啊，我来到你面前，来将我的需要来甲你摆列。当然有侪特别是美国这移民，去美国也无啥物所在，即嘛是真侪庙寺，去美国设庙寺啊。以前因拢爱来教会，虽然毋是基督徒，所以上帝嘛是因为通过安尼，互侪第一代台湾的人移民，伫遐诚做基督徒。因一开始是感觉教会真好，会通做社交的场所。我会通听台湾话，听一寡故乡的代志，食一寡米粉，食一寡大家拢为厝摕一寡遐物件，是真好的社交的场所，无毋对。嘛有人感觉讲，我伫教会内底唱歌队，迄个音乐，我足享受，我心理沉淀，我会通得到一寡实际帮助，来拜托兄弟牧师来替我祈祷，互我得到快乐，得到愿望。这拢真好，有的人是甲囡仔送来教会，伫教会囡仔袂变歹，这也无一定是事实啦吼。教会你要变歹，嘛是变歹，因为真侪人甲送囡仔来教会，伊家己也拢无来啊吼。因为教会对囡仔的成长检测是一个好处。有的人当然来教会不可避免讲有一寡人脉啊，我来熟悉一寡人，我来通做生意，是讲替阮囝找一个新妇一个是安那，各种理由其实。我们都不认为不好，我拢相信讲迄是上帝吸引你来就近伊的。有的人是感觉讲来教会蛮时尚的吼，特别有时我即摆咧看迄网络的少年人的迄个敬拜各方面，一寡少年人感觉讲即摆大家拢都会区会通伫迄个所在有一寡也不知出名的人伫遐来带，因感觉这是个时尚，是一个袂歹的讲较歹听，另外一种娱乐也不一定，这些拢毋是歹处，总是咱袂当干那停留伫遐，就是咱来对信徒到文道，毋是做一个稳定的消费者，诚做一个见证人，毋是干那一个享受，伫主的面前来上主你甲对逐所在来自君解决我的问题了。就这样子而已。你要讲做 disciple， 这要讲做 disciple 都唔是一时的感动，可能是主要长远的一个觉悟，甲这个讨喜人共一样。然后你可能要付一寡代价。我来礼拜一礼拜来礼拜一点钟心灵都感觉袂歹，安尼就好。安尼敢有够？我要鼓励咱大家讲，咱来参加马太的读经啦。我要更较认捌这个上帝，我要更较认捌主耶稣基督。我一天甲半点钟来对马太福音来小可咱有一寡同工写的默想，我也来想，这甲我有啥物意思？稍做伙伫迄个所在，来更较了解上帝通过耶稣基督要成就伫我生命的迄个旨意。我愿意来学，逐礼拜来做礼拜，我要学更较亲像基督的款式。我真无完全，我真侪所在要改变。毋茫讲我会通顺服伫伊的教示，有时是做袂到啦。总是我知影迄个是我的目标，每一届来鼓励家己，对信徒来诚做温度。当然，这条路也毋是遐尼好行。伊讲来缀我，即句话毋是干那对死，今日嘛对你对我来讲。伊讲要互咱得到人，亲像你原来伫即个工作环境咧做。但今仔日这个工作是诚做为着上帝得到人的灵魂的工作，所以咱看见这
讨鱼人因伫即个伫海上咧拍网，伫岸上伫遐咧捕网，伫遐咧准备要掠鱼。主要所主动入去到职场，伫因的工作场所来互调因。咱中间有诶伫公司咧上班，有诶伫病院咧服务，有诶伫学校咧做老师等等。今仔日主要所来到你的职场来互调你，来对我要互你得到人亲像讨喜的。今仔咱读的圣经，当然看了我的解说，你感觉讲我哪会遐干脆？因就念伊离开梦，念伊个拜别父母，老爸离开船来缀伊。其实职场的呼召可能有两种的情形，第一是职业的转换啊。最近这几年开始，特别我有时咧看讲台湾新学院吼，即摆咧招新学生，有的新学生拢40岁、50岁才去读新学院。因伫职场一段时间了，上帝安那呼召因，很感觉讲。你将你原来工作，你的专业先放了，你全时间来装备家己啊！上帝要使用伊来做一个传道人啊啥，这是职业完全的转换，迄是这种的方式。抑佫有一个方式是，上帝伫职场内底呼召你，是要互你对你原来做的工作，今仔日成做一种新的意义。以前我是干那为着迄份薪水，我为着我的专业我就干那会晓即个。这项代志我就用这来养家糊口来过生活。总是耶稣的呼召是讲，你伫你的职场伫遐来成做一个得人的渔夫啦。今仔日我可能是为着讲我就专业就是安尼我的上帝我恩赐，我就干会晓做我就做这服务我为着迄个薪水来生活。所以今仔日上帝互咱的呼召是，你该利用你这个专业。伫即个所在，你本来是市场咧摆摊咧，也是讲你是做一个即个工作，你是做一个老师的。上帝互你一个另外一个事业，你为着基督来做。上帝呼召你，你咧做这项代志，你就知影讲，我做一个教育工作者，我对即个囡仔，对即个学生将来生命影响是非常的大，毋是干传授伊。生活技能，也是一般世界这科技的常识。我咧传达的是一种生命永恒的价值，是一种价值。恁会通伫我的心上看见，耶稣基督对我生命的改变。我要带恁来认捌这位上帝，迄个意义已经无相像啊。所以上帝对咱呼召，可能大家无共，毋是大家拢讲工作拢辞掉做伙来做传教者，也无一定需要是安尼。总是咱会通伫遐来有一个职业上的更新的了解。我想咱读圣经小可存疑应该是无问题。我读圣经有时会存疑讲，马太4章20节，这彼得甲即个安德烈雅各甲约翰，遐尼干脆。耶稣讲讲来对我，因就真正放了就走。敢有遐尼干脆？这个是人生遮尼重大的决定。因安尼马上就。离开梦，离开船，就来对伊。我家己对这个有一点感觉讲，不太能够说服我啦吼。人迄个人生遐尼大的重大决定，所以我家咧想，所以我咧想，这个是我家己甲大家分享，这毋是标准答案，也毋是所谓的真理。我感觉咱对其他福音书去了解，这对这讨喜人因为什么会对耶稣？第一项，咱先看就是看安德烈这个人，彼得的兄弟。约翰1章35节到40节，伊讲，搁隔日约翰甲2个学生徛伫，咱就爱想约翰毋是迄个耶稣的学生，迄个约翰，迄当时叫约翰的人太多，这个是行西的约翰。行西的约翰，伊有2个学生，其中一个学生就叫做安德烈。所以安尼，咱就会通去想象。这个安德烈是一个追求真理的人，虽然伊的职业是咧讨喜，总是伊伫工作之余，伊听见行西的约翰，伊咧讲到悔改天国君啦，伊对迄个有一个渴望，有一个想要搁较了解，所以伊来拜行西的约翰来做伊的老师。约翰行西约翰看见耶稣位经过时，甲这2个学生，包括安德烈讲，这个是上帝羊羔，一句话就吸引了安德烈的注意。
迄两个学生听伊所讲，因就缀耶稣。耶稣活当心甲讲：啊，恁是要找什么？恁是要伫我的身上找到什么东西？因甲伊讲：你比你点倒一大，答非所问啦。毋过你来甲想，无一定啊，是安德烈甲即个另外迄个门徒，讲阮需要用较长的时间来了解，为什么阮老师会讲你是上帝的羊羔？你若有时间，互阮好好来讨论。啊，耶稣甲因讲：啊，无恁来看，就会知影我住伫倒位。啊，因即两个就缀伊去看耶稣住的所在，迄敢知住伫什么所在？迄个甲伊三甲住，迄暗就伫遐谈论遮个。所以约翰讲，听见约翰的话，来行说约翰来缀耶稣，其中一个就是彼得的兄弟，叫做安德烈。即个因为有安德烈，然后伊引出伊的兄哥彼得，成做一个教会上重要的调酒、上伟大的使徒。所以约翰福音伊继续安尼讲，伊过顿讲了后，伊拄着伊的兄弟西门，就甲讲：阮拄着弥赛亚呢。经过一暗讲话，因感觉即个就是基督，就是上帝永远要来拯救世间人迄个受抹油的。然后伊就带彼得就近耶稣。耶稣一看见彼得，甲讲：你是约翰的囝，你的名本来叫西门，打以后你要叫基法，翻译就是以后我甲你换一个名，你要叫做彼得。基法啊，这个我咧想啦，迄是我家己，可能是即对兄弟啊，第一遍甲耶稣的接触。啊，耶稣就甲西门取一个绰号，后摆你叫基法，你叫彼得。啊，这个彼得就是上帝将来教会调教要建立伫你啊，甲你的领导的下面。所以因甲主相拄了后，拄着第一遍的身份。我想咱嘛是安尼，咱甲耶稣基督相拄的时阵，虽然名无改写，总是上帝已经互咱一个新的身份。以前咱伫上帝面前是一个罪人，搭伫耶稣基督，伊互你一个新的，伊是你所听的。上帝所听的囝儿，既然信伊接纳伊的，上帝就想随伊官并做上帝囝儿。今仔日我得到一个新的，我是上帝所听的囝儿，虽然我抑阁无完全。然后我认为今仔日这个可能是第二摆的接触，主耶稣甲彼得，迄是咱现有的资料来看。耶稣去到遐加利利，就阁看到讲啊，以前无一定甲安德烈已经有见过一界面。所以伊就甲因讲：来缀我，我要互恁得着人，亲像讨鱼的。伊就照因当时咧拍网迄个动作，甲因讲：恁若来缀我，以后我要互恁得着人，亲像讨鱼的。因就离开网来缀伊。啊，安尼伊敢就是已经无去做讨鱼人。我个人认为讲，迄个时阵也无咧。上帝干那主要所干那讲，你若来缀我，将来你要得着人，替上帝得着最拯救最灵魂，会互伊一个新的使命。所以我感觉迄个时阵，迄个职业还没有完全转换。彼得抑阁伫职业更新的中间，我抑阁咧讨鱼，我刚离开帮，啊，耶稣既然有熟悉，我就去缀伊一段时间。到路加的时阵，这个可能才是第三摆的接触，甲完全的分地。我无拍5章1节到11节的圣经吼，应该拍者。耶稣搁伫加利利湖边伫遐咧行，真侪人来就近伊，无一个空旷的所在，通互伊做讲台，互伊伫迄个所在来讲道。伊甲彼得已经有熟悉啊，伊就甲彼得讲：你的船借我做讲台。所以搁较离岸一撮啊，我徛伫船顶啊，对岸安尼来讲，众人看会着我，我会讲会着。所以伫迄个所在，甲众人讲道，讲道煞了后，伊指示彼得讲：安尼恁甲船开到较深的所在，伫遐来拍网。咱若转去看5章1节到10知影。彼得甲伊讲：阮规暗已经讨鱼，阮即马是要收网啊，阮已经要收工啊，我规暗拢无得到啥物，总是因为你的话，阮就去行。所以为着安尼，伊
伫迄个耶稣甲交代了，过伊拍网啊，得到最多。你若等去看路加5章即段圣经，迄个时阵，彼得忽然间讲一句真圣经，互咱感觉讲，奇怪，哪会讲？伊说讲主啊离开我，我是有罪的人。所以到即个我个人咧睇，到第3摆甲耶稣接触的时阵，发现讲，伊毋是干那个比赛啊，伊的性格，伊的心性。互我讲，我哪有资格通徛伫上帝面前啦？我是一个有罪的人，请你离开我安尼。然后拖网拖船上靠岸，就放杀一切来缀伊。迄个时阵大概就是伊放弃伊做讨厌人的工作。你是达到我军队，我要更加了解比赛啊，我要更加了解即个上帝所找来，所以全部来跟缀伊。这是我读圣经家己的感受啦，吼啊，毋知是因咱无遐个资料，所以代志也未煞。事实上，伊跟缀耶稣3年，咱对福音书、马太福音，咱就读会经过真侪代志。所以，这学生包括彼得、包括安德烈，因对耶稣的角色，抑阁是似懂非懂、迷迷糊糊，因未想到12诫即种的道理。所以到耶稣最后迄礼拜忽然间受掠，啊，因也惊家己的性命受到威胁。第3摆无认主，感觉非常见笑。即彼得即个讨厌人的性格，伊为家己的迄个失去勇气，非常见笑的中间。啊，耶稣有够有人有看到，总是伊毋是定定出现来，有法度通实体来跟缀伊，所以伊毋知影佫落去要安怎行。即个12个学生的头班长，伊根本毋知影佫落去要安怎行。所以，伊敢若会通想到，无佫倒转来讨戏。所以，你若读约翰21章，迄是一个完全无共款的描写。西门彼得甲遮个同伴讲啊，无我佫倒转去讨戏。啊，因讲啊，我嘛无啥物其他的代志，因着做伙甲伊做伙，佫一届倒转去家己里海去讨戏。总是迄暝无掠着啥物，无掠着啥物。后来你若转去看21章，佫活的主徛伫岸边，甲伊讲你。希望伫船的正边，你会通得到做鱼。即个经常甲彼得带转去3年前迄天，伊安那跟缀耶稣，佫互伊回到初衷，互伊感受到国外主。以后虽然无法度通实体的来跟随，总是永远都是会通诚做你跟缀主。你敢抑佫有听我到迄个程度？无看到我，你后都通跟缀我做我的学生；无看到我，你也通成为得人的渔夫。讲安尼甲伊讲，缀我。再一次复活的主对伊的呼召，你来跟缀我，迄个关系佫一届得到更新。我想咱这对咱来讲，毋知咱是甚物款的职业，生命伫甚物款的情形，总是今仔呼召讲来缀我。我要互恁得到人亲像讨喜的，毋是干那对彼得、安德烈、约翰、雅各讲，伊对你甲我安尼讲。啊，咱要诚做一个得人的渔夫，我相信，那较粗浅的这个渔业常识来讲，第一个就是讲，咱需要有洗网、拍网甲补网的动作嘛，吼。洗网就是咱知影拢有足侪网啊，若拍落去，什物物件嘛拢翘起来。想的啦，吼，鱼仔以前遐臭臭的啦，吼，所以因就需要有洗网的动作。希伯来书甲咱讲，今仔日咱要军队，咱要诚得人的渔夫，你有真侪重担，有足侪人颠破咱的罪，魔鬼控告讲啊你道理你都无清楚啊，你要安怎去甲人传福音啦？啊，你要安怎甲人讲啦？有很多这种阻碍，甲咱拦阻，足侪重担。希伯来书讲，紧紧甲伊洗网，甲伊脱去。虽然是无完全的人，上帝要使用咱就做会到。拍网当然就是曝晒在阳光之下，这个我看迄是真臭臭、真垃圾。你若洗你个泡互清气，嘛较轻，嘛要掠嘛较好掠。咱需要伫上帝真理的光的中间来曝晒咱家己，做上帝囝无下事。伫即个现实的世界，亲像光照伫即个世间，咱伫迄个
上帝真理的下面的光内底来洗清去。第三补网就是爱需要有破去的所在，我的性命有即个破口。咱南门教会咧传福音，一定有足侪破口，需要有人去遐补起起的所在。伫迄个所在，咱才会通成做一个得人的渔夫。所以开到水深之处，伫人的所在，上帝互南门教会伫遮68年、69年啊，咱伫要进入70年啊，咱有做一个得人的渔夫无？咱是毋是有目的？咱咧办即个手机班，咧办即个长青乐活班，咱是毋是有法度通搁较侪福音的信息伫迄个中间？有目的，互因知影，诚做上帝囝儿的福气。咱虽然有时做甲亲像彼得讲迄种阮拢试过，阮昨暗做几暗嘛，拢无得到啥物。有时当时没有效，现在有效。有时都要一再的尝试，一再的伫迄个所在，咱就会通得到辛苦所应该得到的报赏。当然需要团队合作。你要靠两个牧师来，干那来传福音哦。老实讲，真难呐。咱需要注意到小朋友有人照顾，互因明白真理；老人需要关怀，这个可能需要咱逐个人有都无共款，需要咱逐个互相顶起来，互相扶持一下。那安尼，咱才会通成做一个得人的渔夫，做上帝呼召咱来做一个讨海人，来互因欢喜。咱用这个圣经来做今仔结束，咱做来读。伊就甲因讲：来缀我，我要互恁得着人，亲像讨鱼的。马太4章19节。毋茫咱到上帝面前，毋是两手空空，我是确实有得着人，亲像讨鱼的。做伙来祈祷。主啊，感谢你，搁一摆通过你呼召彼得、安德烈、约翰、雅各，互因成做一个得人的渔夫。伫因的一世人中，因缀助你来得到快乐，来完成你交代的使命。你今仔日也互阮伫逐个所在来为你做光做盐，做一个讨鱼人。恳求你帮助阮，互阮会通成做一个领受上帝使命，也愿意努力打拼，来得到新的身份，得到新的使命、新的关系，亲像彼得一样，来得胜伫阮的人生的中间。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真多谢牧师的讲道，请咱来吟圣诗第385首。人生风波扰动无停，请起立。请坐，
奉献。好，咱来唱后面的诗歌。圣诗第384首，我会听人求主赞，写起立。我会听人求主赞，我会听人一切感，让我立志献家己，永永转转归乎你。阿门。请坐。来报告。教会消息：第一，欢迎大家一齐来敬拜。满心感谢上帝，互咱会当渐渐倒来参与实体礼拜。咱2场礼拜目前拢有需要事情的预约，咱会控制好人数。那2楼、3楼礼拜厅人数已经达防疫要求的人数，咱会将地下室甲办公室来当备用的空间。未当来参与实体礼拜的兄弟，也请继续参加咱每礼拜的直播。也请大家继续为了疫情这个稳定来祈祷。第二，马太福音的读经、默想灵修，传道组对明仔起开始要推动新一轮的马太福音的读经、默想灵修。拜1到拜5。每天早起8点，咱有 LINE 的官网来送出迄天要读的经的进度、默想提示甲祈祷，请大家一齐来灵修祈祷。每天日你方便的时刻到主面前静默片刻。第三，拜3查经班，本礼拜3起恢复聚会，也要继续参考约翰福音。聚会时间是上午10点，地点伫地下室，欢迎兄弟来参加。第6，拜6读经默想分享会，配合马太福音的读经默想活动。本礼拜6起，咱开始要试办当周读经的进度实体甲视讯分享会，时间是上午9点半，地点伫4楼教室。欢迎兄弟直接到教会参加这实体的分享会。你也会当照着 YouTube 来看分享即时的实况直播。事后伫 YouTube 来看录影转播。第5、第4季的刑事咧10月到12月时间表已经排好，有主日服侍也是各团体聚会活动的安排。请有服侍兄弟特别注意家己服侍日期甲项目。那临时有需要调动的，请提早办公室知，多谢。第6，新安宫的读经10到12月这个灵修的册已经来啊，有需要兄弟伫招待所甲办公室来摕。第7，下主日是文艺传道奉献主日，教会广播社长方兰庭牧师要来咱本堂讲道请安，请期待。教界消息，高中妇女事工部本礼拜四上午9点半要伫咱本堂举行部员改选。愿上帝祝福祝福。大多数人第一，感谢上帝，咱台湾的疫情有渐渐缓和，请继续为着防疫指挥中心疫苗的这个来教会甲顺利来施打祈祷。第二，请为教会各项聚会的恢复，甲第4季施工的计划会当顺利来推展祈祷。第三，请为兄弟当照着参与马太福音的读经默想灵修得到帮助祈祷。咱要介绍一个新来的朋友啦是吴宗祥先生，伊是住咧永和，伊本来是即摆本来是溪州教会是林恩慈同事的爸爸，请起立，欢迎好，请坐，请牧师补充。是咧我代志甲大家报告一下咱第4季
迄个行事历伫楼骹，你若无摕到，请你摕着吼，会通看讲你当时事吼。咱有一个重要的工课就是，咱计划10月17吼要做执事的预算，咱已经延后啊啦吼。所以如果疫情若无大变化的时阵，咱17先预算执事，啊名单出来，咱10月31要开好会。好会迄个时阵，望疫情会通过好势，咱要选出咱的中执，望这一切会通顺遂，所以大家先准备心，咱后礼拜就开始会互大家即个第4季的活动，包括咱各类圣诞节要庆祝，这拢是一个看疫情安怎变化，咱才有通计划所以请大家为着这个代志来祈祷。第2项，甲大家来报告就是其实咱为创世纪至少创世纪咱顶面哥林多前后书，咱一工差不多发出200个迄个官网，总是统计起来差不多一半的人左右有咧开有咧看啦当然，大家时间无相像，阮若会当咱望会通较侪人伊迄有影像，所以你无一定爱8点去看，你隔2-3工才看嘛无要紧。你若当天袂当看，咱伫 YouTube 馆顶，你若拍台北人门教会。拢会通看到咱的每天的读经进度。咱今年较大即届较大的迄个改变，就是咱今日要5天，拜1到拜5你拢会收到。拜6 9点半，咱要试办公实体的查经，大家分享过去5天的读经，不管你有疑问，还是讲你有要分享，我预计讲超过50分钟内底结束。一开始我先来带所以拜6为后礼拜10月初9开始9点半，咱伫4楼遐会用即摆咧直播共款，有人会翕。你毋免一定迄个时间看无要紧后回你搁去看讲拜6人大家咧讨论啥，你若有兴趣，你会通去看。所以这是咱最近的改变。马太福音即摆计划为10月明仔载开始，会读到明年的1月一天的进度拢10几节尔啦10几节，有一寡默想，互咱去想看觅。望咱有较侪人会通来参与看觅，听看觅，也是对咱会通有帮助，对耶稣的生平会通更较大的帮助。望咱大家来参加多谢。多谢牧师的补充。请咱来吟上咏第398首《愿咱救主耶稣基督》。吟诗了，请牧师祝祷，请起立。来领受上帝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天父上帝无限无条件的疼痛，圣神的相通安慰祝福因带，甲咱正大家三合一个，对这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灭倒，电话后闭会。